您好，我是向荣，您是最棒的。这一集异国同声，我们听的是郑秀文红遍大江南北的歌曲《眉飞色舞》，以及她的韩语原曲《换调》。韩语原曲《换调》是由韩国歌手李贞贤在1999年所演唱的歌曲。开场的时候就用了警笛声，前卫又强烈，让人瞬间被吸引。韩语歌词说的是对虚伪爱情的反击。由于版权的问题，我们先听一小段李贞贤的韩语原曲《换调》，接着我们听郑秀文的华语版《眉飞色舞》。不晓得您有没有听过郑秀文的粤语版《沙科》呢？今天将在节目当中听见。如果您听得意犹未尽，请点击以下的说明栏，有完整版的链接。